登上橡皮艇，体验秀姑峦溪切穿海岸山脉的惊险。每处弯道险滩都是地壳变迁的树叶，湍急河水激发出同舟共济的斗志，和缓开阔的河面让人心旷神怡，而聆听水波风声就很诗意。蓝到没有瑕疵的海，恨不得一头钻进那深沉的酣畅。炎夏适合逃遁到山海间避暑，用盈满的碧绿湛蓝享受醍醐灌顶的清凉，此刻只想当个会玩水的人。平整沙岸引诱着脚丫子，留下长长的足印，等待每朵浪花绽放抹去。